之谦，你别来的明知故问。我觉得这个人不是非常不喜欢我，就是我的熟人，超级熟人啊。哎，我在看电视里面的你们，在看电视里的我，好怪，不好笑，很蠢的，很蠢。我没写，我什么都没写。他刚刚写了爆灯爆到爆，对，笔画挺多的，爆灯爆到爆。唯一的缺点，唱太好了。这首歌能超越他的，可能只能我改唱跳了，只能我改唱跳了。你可以就是多听我想听的世界，是条秘密。